幸运牛 ，OK， 好 ，Let's go。我们现在在拱廊里面。在上面。好，我们到地板，到地板。漂亮，就这样。OK， 这是母狼喂小狼的地方，这个听说是代表的罗马。做什么？这个是母狼喂食的图形，代表的是罗马这个城市。罗马。我们带宝宝去踩幸运牛，哇！幸运牛，大家还要排队吗？在哪里排队？你看，幸运牛，听说你的脚啊，在牛的肚子转三圈，会带来好运哦。所以牛的肚子都被人家踩得凹陷了。Prada。你看这个。LV。这就是幸运牛。代表杜林这个城市。杜林。幸运牛，超喜要踩，你去把爸爸，你去把三圈吗？对，你把它抱下来，踩三圈。爸爸，你先 ，OK， 一、二、三。其实这样踩，对，一圈，然后再来一圈。来看下一个城市喽，听说花朵的代表佛罗伦斯。花朵的代表佛罗伦斯。最后一个十字的，就是代表罗马，米兰，这个是米兰。这个十字是代表米兰。完成。介绍成功。